这是重庆东方之星沉没时的真实录像。搭载454名乘客的邮轮在长江航行时突然发生倾覆，短短30分钟便沉没海底，最终导致442人遇难，仅有12人幸存。而发生这一切的原因，仅仅只是因为一人的疏忽大意。并且在事后调查时，警方更是在驾驶室内看到了难以置信的一幕。当时究竟发生了什么？2015年5月28日下午，一艘名为“东方之星号”的邮轮，满载454名乘客从南京码头出发，准备开往重庆。船上的乘客大部分是已经退休的中老年人，经历了半辈子的忙碌，他们对这次长达10天的长江之行格外期待。无论是江风拂过脸颊的触感，还是两岸茂盛的水草，无一不让游客们心情畅快。如果不出意外，10天以后他们将结束这趟旅程，乘兴而来，满载而归。然而到了6月1日，湖北省境内出现了100年难得一遇的大暴雨，天气环境十分恶劣。此时东方之星号邮轮刚好行驶到湖北省建利县大马洲水域，此时的江面也不复往日的平静。但尽管外面狂风大作，邮轮内的客房里却很温馨。此时很多人已经美美的入梦了，然而还在大厅里活动的游客却突然发现船体开始发生倾斜，不到1分钟的功夫天旋地转，个别机警的游客就是趁这个时候抓起救生衣跳江而逃的。果然半个小时以后，整艘邮轮全部沉入江底。或许当那些睡着的游客再次睁眼时，已经被江水团团包裹。且不说在此之前所有窗口都被围栏堵死，即便真的能逃出来，这些上了年纪的乘客又该如何支撑数10个小时的漂流？很快东方之星号邮轮所在的公司就发现它已经从雷达上消失，不过他们并没有太过在意，因为它是一艘功勋卓著的老渡轮了。自从1944年试水以来，从没出过意外。船长张文顺更是有着多年航行经验的老水手，所以轮船公司认为，如果真的发生意外，船长一定会发出求救信号。只可惜轮船公司太过想当然了，船体被淹没时，由于信号中断，船长张文顺根本来不及发出遇难信息就跳窗而逃了。当晚10点，岳阳海事局接到一通求救电话，打电话的是江面上另外一艘轮船，因为天气的原因，他们的轮船出现故障，于是停下抢修。这时工作人员发现不远处的江面上浮着2个人影，他们被江水拍打得奄奄一息，但因为水流速度太快，这艘轮船无力施救，这才把电话打到岳阳海事局。接线人员得到消息后，赶忙派人前去搜救，最终成功将2名落水人员营救上岸。就在搜救人员准备询问他们落水原因时，却从他们口中听到了东方之星号邮轮倾覆的惊天噩耗。一想到还有这么多乘客危在旦夕，岳阳海事局不敢耽搁，立即将事件上报给就近的湖北省政府。于是一场争分夺秒的救援行动开始了。可当救援人员真正找到东方之星号时，却被眼前的一幕深深震撼。2015年6月1日，载有454名乘客的重庆邮轮东方之星，在短短1分钟之内完全倾覆，导致442人不幸遇难，仅12人获救。造成这一切的悲剧，竟然只是因为一个人的疏忽，做出了错误的决定。当沉船被打捞上来以后，调查人员在驾驶室看到了难以置信的一幕。那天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沉船事件发生以后，湖北省政府立即启动突发事件一级应急措施，出动了1600名公安人员前往现场救援。然而当艘救艇到达事件发生地时，却只看见一个黑漆漆的船底，难以想象这得多大的风浪才能将这艘巨型邮轮掀个底朝天，导致整个船身都被浸泡在江水中，无形之中给救援工作增加了巨大的压力。为了减小搜救难度，湖北省政府一连3通电话打到三峡水库，要求三峡水库降低排水量，配合搜救。但是由于天气实在恶劣，哪怕最近的码头也有4公里的距离，救援难度越来越大。在这12小时内，省政府又先后出动100多艘救援船只参与搜救工作。与此同时，中央也收到了东方之星遇难的消息。我国海军派出140名专业潜水人员进入水下作业。很快，他们发现东方之星号船舱内还有微弱的呼救声，这让搜救队员心中重新燃起了希望。他们一边想办法打开船舱，一边派人到水面报信。在搜救队员的不懈努力下，舱门终于被打开了。他们在黑暗的水下寻找着生命的奇迹，然而希望却微乎其微。呈现在他们眼前的是一具又一具呈挣扎状态的遇难者遗体，他们之中有人至死还在拼命握着围栏，也有人三三两两抱作一团，更有人双手合十。此时他们一定非常绝望，只能将最后的希望寄托于祷告上苍。搜救队员仔细聆听着每一声微弱的呼救，但水下打捞非常消耗体力。幸运的是，
此时，来自全国各地的潜水员自愿发起志愿救援活动，他们轮流穿梭在水下，直到6月4日这天，33名乘客被搜救上岸。可惜他们之中多数已经丧失了生命体征。这些潜水员在水下搜救时，通常会带上2套潜水设备，一套用来自己穿，另一套给幸存者使用。但来自海军部队的潜水员关东，在搜救时却遇到一个难题，他在水下发现了2名幸存者，但身上只有1套多余的潜水设备。然而他没有丝毫犹豫，果断将其中1套潜水设备给幸存者穿上，随后又脱下自己的潜水器具戴到另一名幸存者头上，最终成功将2人营救上岸。经过队员们没日没夜的劳作，东方之星号终于浮出水面。可是游轮中的遇难者也一览无遗地呈现在众人眼前，难以想象他们在生命的最后一刻该有多绝望。最终经核实，整艘轮船只有12人幸存，死亡人数高达442人。看到这里，或许大家也为这12人松一口气，但最让人难以理解的是，一家老牌轮船公司、一艘身经百战的游轮，以及一名经验丰富的船长，为何3者结合在一起，却酿成了如此触目惊心的事故？这是重庆东方之星沉没时的真实录像。搭载454名乘客的游轮在长江航行时突然发生倾覆，短短30分钟便沉没海底，最终导致442人遇难，仅有12人幸存。而导致这一切的罪魁祸首，居然是船上最值得信任的人。东方之星号沉船事件引起了政府的高度关注。搜救工作结束以后，国家立刻成立了相关调查组，并且邀请多名专家参与事故分析，旨在给所有遇难者一个交代。最终调查组得出结论，造成这起事故的主要原因有3。第一个原因就是极端恶劣的天气，游轮在行驶过程中遇了几10年难得一遇的强对流天气，江面上的大风可达12级。我们都知道，在陆地上10级大风就可以将大树连根拔起，更何况无遮无拦的长江了。根据专家的模拟，他们得出当时船舶所承受的风力已经达到自身上限的2倍，这就可以解释为何当初东方之星会在1分钟之内完全侧翻了。第二个原因与船长张文顺有很大的关系，因为在事故发生之前，东方之星号游轮就已经收到了湖北省发布的极端天气预警，包括船长张文顺在内的所有船员并没有及时采取抛锚措施。与此同时，游轮附近的另一艘轮船因为及时抛锚而避免了灾难的发生。再者，当江水漫进船舱时，船长并没有及时对外界发出求救信号，导致救援时间被延误了整整2个小时。如果能够提前这2个小时，殊不知将会挽回多少人的生命。酿成悲剧的原因究竟是疏忽还是自负，我们不得而知。然而最令人唏嘘的是，在这12位幸存者名单中，船长张文顺赫然在列。第3个原因则是轮船经历了2次大型整改，最终导致船体结构发生变化。虽然整改以后船体规格依旧达标，载客量也得到大幅提升，但这样一艘狭长的游轮根本不可能应对如此极端天气。况且船舱内每间卧室的窗户都加装了护栏，一旦发生意外，乘客的逃生路径将非常有限。调查结果出来以后，相关责任人都得到了应有的惩罚。但无论如何，442条鲜活的生命再也回不来了。无论这起事故是天灾还是人祸，至少让人无比清晰地见证了生命的脆弱。